有粉丝问焊接入门能上手需要多久？今天这个视频简单4步教会您上手。第一步，点焊练习。焊枪嘴搁在金属面板上，一个焊点压一个焊点往前移。第二步，夹丝点焊练习。焊丝紧贴母材，焊针对准焊丝端头，一点一点追着焊丝走。第三步，不夹丝自动点焊练习。焊机设置成脉冲方式，焊枪均匀移动，焊点自动形成。第四步，夹焊丝自动点焊练习。焊丝紧贴焊缝，角度尽量小，焊枪均匀前行，焊到成型，美观一致。创作不易，刷到的朋友请点个爱心再划走。